起来了，起来，跟我装什么蘑菇呢？不懂，我们这会儿说什么呢？原来我还可以继续滑冰的，<笑>我以为我这辈子都不能再滑了，你怎么样？我还能赢哎！这是自恋，自恋怎么？ 啊！我这辈子谈过最长的一场恋爱就是自恋，又没有情敌，怎么了？告诉你啊，自恋的恋字，上半部分是变态的变，下半部分是变态的态，合起来你就是个变态。这干嘛呀？我这个应该把你扔掉。 哇，可以啊，臭小子。